好，大家好，这一小节呢，我们说一下这个模型，对于缓存设计的一个模型。缓存我们是怎么去设计的呢？大家带大家看一下啊，因为我们分成三大块啊，这个分类是跟你自己对这个权限的理解是相关的，就不是说啊，我一定要这么去写，不是这样的啊，就是说权限这个模型只是我们设计了三大块，一个 user，一个叫 access token，一个叫 referral token，然后具体里面如何存储，然后这些关系，剩下的这些就是我瞎编的了。然后前面这三块呢，user access token 和 referral token，这个就是那个叫做人家那个协议规定的啊，就是那个 auth2 的协议。有 TH2 auth2 的协议规定的，然后剩下的就是我们自己去临时发挥的。那这个，那我们说一下这里面的几个特点啊，就是这个设计。首先，安全是一个安全呢，它是一个很泛的一个概念，在你具体的项目里面，你要根据你自己的情况进行对它进行一个设计。我现在设计的是什么呢？就是我这边那个角色 admin 和 custom 这两个不会出现重复交叉的一个情况，就是比方说，我是一个管理员，那我就不会是一个客户，那我一个客户也就不会是一个管理员。我去访问这个系统的时候，他们访问的资源各方面都不一样，是完全隔离的。这也是我之所以这么去设计，原因是我们做的东西叫做微服务，我要设计的非常小。我在设计后台接口的时候，这个接口我既然给了用户去使用，那就不会给 admin 去使用。大家能理解这个意思吗？就是我开放的接口，那如果我有一个接口既给 admin 使用，又给custom 去使用，怎么办？我就写俩接口。接口是接口，实现是实现。我不知道大家理解什么意思吗？接口是接口，就是这个 controller。举个例子啊，比方说这边啊，我们用 account 的例子吧，带大家看一下。比方说就这样吧，就是。比方说，account 有一个方法叫什么呀？get out，哎呀，不行，我直接就用它来写吧，就用它来吧，就不用不强行举例啊，我们就强行举例。强行举例怎么举呢？这样吧，大家看啊，这边有一大堆的方法声明，对吧？这是一个接口的声明，里面有一堆的实现。我现在我要干什么呢？我要把这一堆实现给它挪走。你别管它挪到哪儿，假设就是一个叫做，什么，比方是一个 account 的服务叫 account service 点儿，就是它，好吧？这里面就是数据 DTO，我就完全模拟了啊，就是一个参数 DTO，这是一个参数，它前面还有一个参数就是我们。关于权限相关的一个叫 authentication principle，哎呀，这很长一段注解的吧。然后，比方说 admin 啊，他们的实现是一样的。你看，这是一个接口一，那当然它这个路径我就不写了，路径就888，就是我写一个假的，好吧？就是它这个。接口路径，就比方说 A B C D A，再来一个，再来几个吧，好吧，这是给 admin 使用的。那如果我想给 customer 使用怎么办？我就重新写一个，这个路径就叫 BBB。大家看到吗？它两个方法的实现，声明什么实现基本上是一样的，除了这个。这个注解一样以外，其他的都基本上是一样。当然，这个名字、这个方法名称我可能也要换一下啊，把方法名称换一下。但其他都一样，就我就这么干，看明白了吗？只是说我们的，我这是我这么去设计的，我的目的就是让它足够简单，足够简单。也就是说，我的接口是接口，实现是实现，啊，接口和实现是分开的，然后一级一级的往下走。那这样的话，我们。啊，包括权限管理的时候也简单，对不对？就是唯一的代价就是可能会多写这么一点代码，但是写的代码量也是有限的。好，这是我的一个设计啊，就看你自己怎么去设计。然后还有一处是我们并没有使用这个auth2，因为之前的auth2应该是2年前那个花了很多时间去学习它啊。
它有一些，它设计的非常泛啊，它有一个叫 Realm，不知道大家看过吗？就我给大家搜一下吧，OAUTH2 Realm，它还有什么 Multiple Realms，它有相关的这种概念啊，它有很多概念，很多概念对我而言是没有用的，没有意义，就是我们还没到那种东西，我们。之所以这个 Realm 是什么呢？是其实是分一个领域或者产品线，或者就是说公司内部有很多的产品线，然后每一个产品都有一个所谓的 Realm，他们有自己的相关的一些管理。就是 Realm，你就认为我这是一个，就是以那个我们以那个叫什么呀？以那个国内那个公司叫什么呀？字节跳动，字节跳动被称为 A App 工厂，它生产了一堆的 App。那这些 App 对他而言，其实都是一个引流的一个入口。比方说，他设计了什么？比方说，有个火山视频，或者西瓜视频，或者什么今日头条，或者其他的那种乱七八糟的一堆 App。这些 App 都是帮他引流的，最终都是我字节跳动的一个那个叫什么呀？会员，或者用户，对吧？那他们呢，就要对这些所有的这 App 对他进行分类，这个就叫 Realm，就在我这里面进行分类，然后。这是他自己管理的这种方式啊。但是我们想做的是什么东西？我们这个做的，目前我这个阶段还处于这种叫做从零到一的这个过程。我又重新再做一个新的东西了，就是，哎，鸡巴瞎折腾啊！从零到一的这个过程，那从零到一的这个过程中，我们这个 Realm 可以后面去加，因为这个 OS2 我们自己设计的嘛，你想怎么加都随便改。所以暂时我们就给的大家是一个。让大家看到一个演变的过程，现在就是一个简单的一个过程，我们不去考虑太多，就只是在这个 user Excel token 和 refresh token 一级之上进入加入一个角色啊，不同的角色对应不同的 model，没了，好吧，就到此为止。好，那即便我就在这一级之上。对于这种，因为我们现在选择的缓存是 Redis，对于 Redis 一个简单的 key value 形式的这种存储机制，那相关的一些设计，大家看一下，就这就是设计啊，就是设计为什么要这么做？因为有些受限啊，有些受限。如果你换用了其他的那个缓存啊，比方说我对大家推荐 Apache Net，这个你们如果你们公司有。比较称职的运维的话，OK，这个是没什么问题的啊，这个是没什么问题的，也不叫称职运维，就是他要花时间去学习它，这个文档一堆啊，我也没有花时间好好学，我也只知道怎么去用它，但是运维其实，运维它重要的问题是重要的职责是什么？当出现问题之后，知道如何去解决，对吧？那你这个知道如何解决和只是简单使用这两者之间完全不是一个档次啊，我也不是一个。我也不是一个合格的一个使用什么工具的东西，比方说 Redis，我也只是会去使用，对不对？那它运维相对简单，因为它基本上没有什么太多的配置。那这个 Apache Net 它的配置就稍微多一些啊。好，那我不扯多了，那眼下就只有我一个人，所以我要选择 Redis。那 Redis 的话，它存储简单，对吧？它结构简单，那就需要我多写一点代码。那你看一下我多写的代码在哪儿啊？其实上一小节已经解释过了，但这一小节我们把它，我好像把那个话题给发散的太远了啊。那我们现在拉回来好吧？好吧，大家拉回来，重新把焦点聚焦到这儿。分类依然是这三大块：user、X token 和 refresh token。那对于 user，我有一些关联关系。比方这个，首先第一个是 entity，entity 我们特指它这个 model 啊，就是 admin 和 custom 的一个 model。你对针对不同角色，它需要收集的数据是不同的。比方说，我对于管理员，我只需要给他一个 username，就够了，就这么简单。假设我现在因为客服或者什么就两三个人，他们的权限都一样，就一个 admin。结束了，就我只要给他一个名称，然后他就可以登录了，甚至连密码都不要，因为我们毕竟在外内网嘛。假设我们就在内网，你只需要输入你的 username 就可以了，就这么简单，你可以认为这么简单，当然也最多再加一个密码嘛，就结束了。所以这是 admin。那 custom 呢？custom 对于我们而言是我们的真实的客户，那客户的话信息就要填多了，对吧？手机号和邮箱应该是两个必填项，因为邮箱我要给你发一些信息，那手机有可能
其实我们推荐优先使用手机，但是手机如果万一收不到信息呢，对吧？啊，出国啦，坐飞机啦，什么是信号不好啊，什么？但最终还是要通过邮箱的，所以这俩是必填项的，尤其是对于互联网产品，对吧？但是 admin 就不用填手机邮箱了，所以这他们终究是有一些区别的。那你收集信息，对吧？如果我收集一个司机的信息，那我他还要填他的车的信息呢，他的 license driver license，对吧？然后我们看它的关联关系，user 和 accept token，它的失效时间是 用 accept token 来做失效，就是到了时间这条数据就消失了。这就是缓存的特点，缓存我们可以设置它的一个过期时间，到了时间它自动去把它销毁掉啊，就不用我们手工去处理维护它这个时间了。那这个你看，user 和 refresh token 依然是使用 refresh token 的时间。就不用重新去设置了，所以这里面其实就只有过期策略的话，就只有俩时间，一个 X token，一个 refresh token。那 user 和 X token 之间的关联关系呢？我只需要知道 user ID 和那个 user ID 和 X token ID 这俩就可以了，这是关联关系，对吧？对于缓存就必须是这么存呐、啊，你要反过来复过去的去查或者存，你就是照着我这个来，就这么干，那可能要多查几次。比方说，有人说，我可不可以根据 user ID 直接找到 X token？可以，那你这个 value 就要存这个对象了。哦，你要觉得 OK 也行啊，但是我觉得存 ID 就够了，好吧？我是这么认为的。然后 user 呢，也可以存 refresh token ID，可以存 refresh token 对象吗？可以，好吧？可以，我们不去纠结那些细节。然后 X token 呢也可以，X token 那你要去存嘛？那这里面我在 X token 里面设计了一下，我直接存了一下 user ID 还有它的角色，也就是说我通过 X token 是可以找到这个 user 的数据的。那同样我可以通过 user 根据我这配置的 user ID，我也可以找到这个 X token，对吧？也找到这个 refresh token。那同时呢，我们要有一个叫做刷新 token。刷新 token 的时候，我要通过 refresh token 去找到 user 的一些数据。首先，refresh token 自己的数据是要存储的，其实跟这个 x token 是一样的，这俩存的数据一样，除了这个 ID 值不一样。他俩，我的意思是，他俩都是随机生成的啊，就是这个内容没有什么区别。然后这个过期时间，这俩过期时间是有区别的。我忘说了，过期时间是有区别的，就是过期的时间嘛，一个是我们一般比较短，一个比较长啊。我是说它的值是一样的，但是这个结构是一样的，model 是完全相同的。然后呢，refresh token 和 x token 之间的关联关系，你只需要用 x token，就是短少的那一个，记住啊，就是过期时间永远用那个比较少的，就是谁的过期时间短就用谁的。那这边有一个关联关系，对吧？refresh token 找 x token ID，那看啊，refresh token 可以去找 user 吗？可以，根据因为它这里面就存了 user，refresh token 可以找 x token 吗？可以，这有存了它们关联关系，所以这就是一个完整的存储的一个关联关系。那在不同的这几个场景下面，那他们的先对他们的那个什么优先级是不一样的啊，带大家看一下，就是 program structure。好，这边是有这几个方法，对不对？有这个 auth controller generate，这几个方法，这是生成，其实在这就有，在这看，不对，在哪儿呢？等一下啊，这些东西一多啊，这个累呀，就是这几个方法。就是第一个是我去注册或者登录，你要给我生成一个 token，然后删除 token get authentication，还有 update authentication，就是更新用户的那个身份凭据，然后刷新 token，就这几个方法，在不同的场景下，你就需要再去画一个流程图，必须得画流程图了，因为明显能感觉到这个 model 有点复杂，对吧？你如果不画流程图的话，有可能少一个或者多一个，对吧？那些关联关系不够圆润了，那你这个流程就错了。好，那这小节我们先到这儿。我现在没有去补那个流程图啊，我现在代码已经写完了，但是我要先检测一下我这个流程是不是有问题。
我要把流程图画出来，就是在这几个场景下面，它的流程到底是怎样的。然后我要同时我要去检测我的代码，啊，就是这几个，一二三四五，这五个接口，它们的流程跟这个后台我存储这个模型之间它的关联关系是怎样的。之后我要依据这个模型去设计我的测试，就是如何我去做检测，才可以保证我这些数据没有出问题。好，结束。小。